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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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请进。您好，您好。哎，我给您拿双拖鞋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哎，好，这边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周太太。你好，周先生。你好啊，请坐吧。好的。非常欢迎啊！未来我们家有很多事情是需要你的帮助的。您客气了。那我们就开门见山。我们的家庭成员你也了解了，我想把我们家里人的一些生活习惯，包括我儿子的给他立下的一些规矩什么的，先跟你沟通和交代一下。好的，没问题。不过周太太，在这之前，我也有东西要给您。哦，好。这是计划表。这是我制定的生活计划，从早上起床到晚上睡觉，全都规划好了。您可以先看一下。孩子呢，每天早上7点起床，为了保证营养，尽量不外食。7点15在家吃早饭，早饭时间我会播放一些 TED 课程，给孩子沉浸式的英语氛围。大人呢，6点45起床，也是7点15早餐，保证15到20分钟的锻炼时间。每天中午12点，我会做好孩子的午餐。您2位如果在家用餐的话，希望可以提前通知我。每一天呢，我都会规划好孩子的学习时间、专门的阅读时间，具体书单我会每周更新。这张是本周的菜谱。我认为家里3个大人1个孩子，最少也要4菜1汤。菜色都是我精心挑选过的，荤素搭配，营养均衡。您可以先看一下，有忌口的话跟我说，我来改。我给您倒杯水。谢谢。你这个精确到了每15分钟哈。是的，我觉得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才能建立健康的生物钟，这对孩子和大人都好。对了，我还有2张试卷需要您2位做一下，这样让我了解一下每位家庭成员的生活习惯、学历水平，有助于我后面制定更详细的计划。对了，周太太，您刚刚说要给我看一个东西是什么呀？再说吧，那个就再说吧。好的。老公呢，要不然你先把这个卷子先填一下，我来我带双双阿姨看一下我们家的环境。好，好。好的。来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啊。对了，周太太，那我今天就算是正式开始工作了。当然，好的。当然，我们先看这边，好吧？这是我们家厨房。不敢看了，这场面我刚刚恐惧症都要犯了。镇定点儿，这都小场面，小周和小丽能扛住。怎么样？你觉得我填的？我填的是没问题，关键人出这些题也是够专业的了。这个人的专业程度超出了我的想象。老公，我看到他，我怎么有点紧张？我觉得他，感觉我有点弄不住他。你干嘛一定要弄人家？我觉得呢，主要是因为他的专业程度和我们对这个职业的认知啊，太超出我们的想象了。所以你这是对未知的恐惧，不用担心。目前看来是好事儿呗，对吧？他这么专业，我再观察观察他对孩子是不是有耐心、有爱心。那这个人就算咱们没找错呗。那肯定的，我个人认为这是物超所值。他2万块钱1个月，我以前也2万块钱1个月。我是 IT 界的物超所值，他是保姆界的。贵有贵的道理，反正。那行了吧，我真的不能。那你快走，你快走。好，我再观察他一点，有什么随时给你打电话。那个，我今天家里阿姨不是来了吗？忙着这个事儿呢，我马上我尽快给你推过来。发给你了啊。
Pony，你好，我是车厘子的朋友，现在有几个问题想跟您请教一下，不知道您那边方不方便，有没有时间？整的还挺客气，方便那露馅儿了。这么快？是这样的，我们现在想把车厘子的公众号商业化运营，朋友推荐的，说您在这方面特别有经验，所以我想跟您咨询一下，怎么样能快速的让情感类文字在线上线下提高关注度，吸引粉丝，更加商业化？您聊聊呗。专业的呀。嚯，这建议，可以。比起细心差异化才是自媒体立足的根本。你可以试着了解一下，万一你觉得要有礼貌啊，妈妈刚才跟你说的啊。过来。艾文，这就是妈妈跟你说的双双阿姨。Hello， 艾文，我是双双阿姨，今后就由我来照顾你啦。要不要跟阿姨说阿姨好啊？儿子，刚才妈妈不是都跟你说完了吗？双双阿姨懂很多知识，也会很多游戏，她会陪你玩得很开心的。但这些爸爸也会呀。爸爸现在有新的任务，爸爸的冬眠结束啦，他要出去捕猎啦，所以说不能一整天都在家里陪你。但下班以后，爸爸妈妈都会陪你玩，白天有双双阿姨陪你玩，好吗？艾文，双双阿姨会带你玩很多你爸爸没有带你玩过的游戏，所以我觉得我们一定会相处得很开心的。真的吗？要不要试着交一个新朋友？好吧。那艾文，双双阿姨先去做菜，一会儿我带你玩一个你绝对没有玩过的小游戏，好不好？好吧。那周太太，我先去做饭了。哦，好，辛苦你。怎么了？再看他跟艾文日相处的时候是怎么教育他的。看看呗，至于这么贵不行呀。你必须得让他以为我们不在的时候，才能有真实的样子出来。你这样太猥琐不叫了。猥琐，这不刚来吗？我当然得真实的了解这个人呀。我觉得还是从容一点。你从容什么呀你？包括你这样太假了。怎么假了？假。双双阿姨，这个部分我不会，你帮我一下。说请。双双阿姨，这个部分我不会，请帮我一下。谢谢，不过我不能帮你，你得自己完成。那我不玩了。艾文，你爸爸妈妈是这么教你的吗？你如果想成为一个男子汉，真正的男子汉，就不能半途而废的。这是你自己要拼的，所以请你自己拼完。快点。我觉得还行，他会让艾文自己动脑子，他没有上来就帮他。反正我觉得理念是对的。艾文喜欢他吗？刚上来肯定不喜欢呀，他不是想你在家吗？但是我觉得艾文还算服他吧，
你不觉得这姑娘有点老师的样子吗？说话，孩子通常都比较怕老师。哎，对，你过来，我看半天了，没啥问题。那今天晚上做的饭你吃饭了吗？吃过了。吃过了你也尝一尝，你觉得他做的东西你合不合胃口？看着还可以啊。闻着也挺香的。我好想去抱抱我儿子。好香啊！香吧？尝尝这菜。这真的不一般哎。好吃啊！真的可以。好吃呢，除了他手艺好以外，他买的全部是有机蔬菜。你要知道，在超市里头带上“有机”2个字，比普通的贵4到5倍。我当然知道，我也买过呀。那这个你得说说他呀。说不过他，他道理一堆一堆的。归根结底吧，就说我这样做是为了孩子好，而且确实对孩子更好。你说我怎么跟人说呀？那他也得了解实际情况啊。你这个刚刚开公司，我们的钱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呀。你要不然这么着，以后你就别让他买菜了，你来买，你辛苦点。哎，请进。抱歉打扰一下，我来汇报一下 Evan 的教育情况。哎，您说。好的，请进。是这样的 ，Evan 呢今年5岁了。对这个阶段的孩子来说呢，重点是在上课的同时，培养他良好的生活习惯、健康的饮食方式，完成对他科学和艺术的启蒙。通过今天的了解呢，我对 Evan 的具体情况做了一个初步的评估。明天我会做成一个 PPT 发到您2位的邮箱里。好的。这个是我先前说的书单，麻烦您2位有空的时候采购一下。谢谢。还有啊，我们常常说父母是孩子的榜样，孩子是父母的一面镜子。如果您2位不能做到今日事今日毕，那 Evan 也会处处拖延找借口，一旦形成不良的习惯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我的意思是，您2位的试卷可以尽快给我了。不好意思啊，那个，其实我们早就填好了，我是想再斟酌一下，看哪里填的不够准确，再给您。没关系。不好意思。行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，你们先忙。好。我们在他面前是不是显得有点略显卑微？我刚才还称呼他您了，对吧？对，您。你刚才的发音比这里多。行，老公，我知道了，我发音不准确。这儿怪怪的呢，怎么？没事，习惯就好了。我觉得尊重一点也对。专业的吧，气场自带气场。这一个，那个。双双，今天晚上的剩饭你放哪儿了？我到了。到了。你先过来一下。好的。先自己玩一会儿啊。怎么了，周太太？那么一大碗米饭，干干净净的，我还准备给艾文做个寿司呢，你怎么就给倒了呢？周太太是这样的，剩菜剩饭虽然能吃，但是容易被细菌感染，你说营养价值下降不说，还容易引发各种疾病，所以说最好不吃，尤其是小孩子，抵抗力本来就差，你吃了剩菜剩饭闹肚子，那多麻烦。双双是这样的啊，剩菜尤其是蔬菜是肯定不能吃隔夜的，这个我是知道的。但是像肉类和米饭这种的，只要你保存得好，其实还可以，并不是说隔夜的就一定不能吃了。我也不是没有带过孩子，他能吃什么，不能吃什么，我不是什么都不知道的。周太太，剩饭能吃是能吃，但不利于孩子的健康成长嘛。还有，既然你们决定亲自买菜，那有些事我要说清楚。
您今早买的酸奶我看了，成分不太好，添加剂、香精太多了。这样，一会儿我列几个牌子，以后你就照这个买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以后想要买什么东西，得先给你看一下，你审批一下，我们才能买，是吗？啊，审批这个词用的不太准确，我只是帮你们排除一下。那我们说回米饭啊，你刚才说的，我想了想也是有些道理的。那能不能以后不要做这么多呢？我们也避免浪费，可以吗？我第一天来你们家，不太了解每位家庭成员的饭量，这我以后会注意的。那我说两句，是还有周先生，我想问一下，我睡觉也需要在2位的监视之下吗？因为我的卧室从来没有被人装过监控摄像头。哦，不是，哦，那个不是装，我以前装给孩子的，我现在就把它拆掉。啊，好的。周太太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暂时没有了。那我就去陪艾文了。好。拆掉了啊，双双。哎呦，老公，这个劲儿，我我懂，特别懂。啊，你懂哈？你们是同性，我作为异性，我都会有那种。不是同性不同性的，是我明确感觉到不舒服，但是我还说不出来什么，因为人家说的好像真的挺有道理的，但那个劲儿真的，他是反应快，思路非常清晰。哎呦，而且他这个大手大脚的毛病啊，这真的这是个事儿，你知道吗？除了刚才我跟你说他买菜那一趴。洗菜的时候也一样，那个水就一直这么开着，你知道吗？晾在那，你也不说关一下，或者是你拿个东西接一下，可以用作别处，因为那水不是很脏。就是我们家不是很抠的，我觉得我也不是一个很抠的人，但是不能这么浪费钱，我挣钱不容易的。对。但是我现在感觉我能跟他说吗？从环保角度跟他说，我觉得是可以的，找机会。那我是得想想我怎么跟他说，不然我说不过他，你知道吗？是，没错。怎么样？今天跟双双阿姨玩的怎么样？不知道。不知道是什么意思？爸爸，双双阿姨今天说了很多很奇怪的话，要我多运动，还有多阅读，然后她还给我布置了很多作业。爸爸，不是老师布置的作业我也要做吗？别把玩具放到被子里，好不好？双双阿姨呢，又是阿姨，又是老师，所以有的时候呢，她会看起来，比较严厉，你要慢慢的适应，好不好？爸爸，我还是想跟你待在一起。双双阿姨她总是叫。我还是想跟你待在一起。爸爸不说了吗？她又是阿姨又是老师，有的时候看起来有些严厉，很正常啊，儿子。我们呢都是男子汉，我们都需要坚强，好不好？咱们再观察观察，看看双双阿姨会不会一直是这样，好吗？周先生也在啊。艾文要睡觉了，我来给他讲睡前故事。哦。好，那你讲。艾文，今天想听什么故事？等一下。让一下。说请。请让一下。双双阿姨，这里面是我所有的零花钱，都送给你。你快走吧，我想要我爸爸。艾文，你给阿姨一点时间，阿姨一定会让你喜欢我的，好吗？好了，我们来听睡前故事。上床，快点。躺好。
今天呢，给你讲一个森林里的狗熊的故事。哦，好像有一个数字忘拿了。2、1 OK， ，Yeah。你慢用。谢谢。40减9等于31。作证就行。老于，你听我说，我这还真不是帮你，你先别哭。我呢，也是在为我自己考虑。人家真金白银的投到这项目里来了，我在想，万一我有点什么问题，比如身体不舒服了或者怎么着，咱们的项目还能继续进行，咱别给人添麻烦。对啊，是啊，你有经验在啊，别卖海鲜了啊，把假发收拾收拾，准备出山。好，拜拜，别哭了啊。霸王龙抱着薄片龙冲了上来。刚纠正的，什么片龙？薄片龙。再来，霸王龙。霸王龙抱着薄片龙冲了上来。关总，圈哥，马上要入职了，人家找的怎么样了？我码了几个精兵良将，我认为这个阶段呢也不需要太多的人，他们都非常有经验。您放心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好的，拜拜。艾文，我们再玩10分钟，一会儿要来读绘本了哦。哎，双双阿姨，你这个你不能把外裤、内衣、袜子都给我混在一起洗啊，这个太不卫生了吧？周先生，您是不是看朋友圈那一套了？那都是心理作用、谣言。这怎么是心理作用呢？那很多专家也这么说，这个在一起就是会滋生细菌的。专家都是伪科普，一点科学依据都没有的。我在国外留学的时候，大家都这么洗衣服的。不是？怎么了？庄阿姨把袜子、内衣、外裤全都搁在一起洗了，这个。周太太，你如果不信的话，可以让周先生现在上网查一下，是不是国外都这么洗衣服的。双双是这样的，我们先不要聊什么国外国内的习惯，谁家的习惯，你的习惯，现在是在我们家。我还希望你能稍稍尊重一下我们家的习惯和规矩。就像你到一个公司去上班，你很聪明，你有自己的一套理论，但是你不能所有事儿都听你的主管都安排好了，这是不可以的。对。好的，我以后会按照你们的方式和习惯来的。哦，现在到点了，我要陪艾文去读绘本了。那这样，衣服放这儿，一会儿我来洗。不过你们如果怕衣服在里面闷太久滋生细菌的话，你们也可以先洗，一会儿我来晾，好吧？别生气，我来，我来。等会儿他陪儿子在读绘本呢，你去干嘛去？不是，我洗衣服呀。爸爸。咱们家能换个大别墅吗？
为什么？王思彤他们家说，他们家就住在大别墅，特别大，特别好。说去呗。我觉得咱们家挺舒服的。妈妈，你这个包是限量款的吗？不是啊，那你还是弄个限量款的吧。为什么妈妈要弄一个限量款的包啊？叔叔阿姨说了，只要他看一眼女人手里提的包，他就能知道这个家过得好不好。我想让别人知道我们家过得特别好。儿子，那你觉得咱们家过得好吗？好啊，那为什么一定要让别人知道呢？因为面子也很重要呀。这也是双双阿姨告诉你的？叔叔阿姨说了，住大别墅有面子，住楼房没面子；开车有面子，骑电动车没面子；出国旅游有面子，郊区一日游没面子；吃西餐有面子，吃油条没面子。儿子，你知道什么叫反义词吗？知道。你就拿双双阿姨跟你说的这些话当反义词。哎，这个是他跟你说的吗？是他打电话的时候我听到的。我知道。你拉倒吧，他什么呀？他背的那个 Chanel 那个都不保值款的好吗？那他经常在家打电话吗？对啊，就像反过来一下，比如我是阿姨，他是小孩，就变成我管他了。Evan，请问你可以帮我拿一杯水吗？你的水。谢谢。可以再帮我拿一个梨吗？梨来了。谢谢你。为什么不早点跟我跟妈妈说呢？他让我瞒着你们，因为他说只要瞒着你们，他就会给我吃很多奶酪棒。奶酪棒。回去说，回去说。那我们开门见山，不浪费时间了。回来的时候，我们在车上听艾文说啊，你说住别墅的有面子，住小房子的没面子，开车的有面子，骑助动车的没面子。看到一个女人背的包，就知道她快不快乐，活得好不好。你觉得这种价值观会影响到艾文吗？首先，周先生，我不知道您是不是有点误会，就是确实这是我本人的价值观，但是我从来没有主动向艾文灌输过这些，他有可能是听到我打电话了，我觉得。就是您带着这种价值观，你不怕影响到艾文吗？我的意思是这个。周先生，周太太，我想您二位花这么多钱请我来，不就是想让艾文成为一个优秀的人，一个成功的人吗？那成功和优秀的体现，我认为很重要的一点就是物质基础。我们换句话说，你们希望以后艾文只能骑着助动车，然后租在一个30平的小开间里吗？你们难道不希望他能有钱买得起大别墅吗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为什么现在不真诚地告诉他，大别墅是好的呢？我不认为从小让孩子生活在一个伪善的童话世界里对他是有益的。当然，这完全是我个人的观点。你们二位如果不认同的话，我可以按照你们的教材来。那么那个，你让艾文经常为你服务这个事儿，你怎么解释？我认为“服务”这个词用的不太准确，我是在培养他的生活技能。我认为这是孩子从小必须学会的。周先生、周太太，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了，你有吗？没有。那我去做饭了。请。为什么？
哦，对了，刚才 PUA 我们，他太能偷换概念了，他太能说了。貌似听他说让孩子看到一个真实的世界，这是好像没错，对吧？这个社会有它残酷的一面。艾文才5岁呀，那难道不是应该先让培养他看到这个世界的美好吗？对这个世界充满爱吗？他慢慢长大，他自然就会接触到社会上这些方方面面，逐步的去了解这些啊。对，偷换概念，他打了一个时间差，怎么办？老公，这阿姨不能要了，绝对不能要。同感。双双阿姨，哎，周太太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不是说了，洗完澡以后你们尽量不要进艾文的房间吗？不利于他独立成长，会让他形成依赖。他腿和肚子全在外头露着呢，现在晚上这么凉，你盯紧一点，不然他生病了怎么办呢？我刚就是给家人回了个微信，我一会儿会盯好的，你回去休息吧，不用担心啊。盯紧一点，好吗？你回去休息吧，别把他吵醒。你们家这个阿姨不简单呐，夸张吧？这是你有耐心，换是我。请，走人，最不缺的就是人。孟大小姐，你真的是一点点生活经验都没有。你知不知道阿姨现在是人才，稀缺资源。你开玩笑，就这位都是我跟我妈精挑细选出来的。我觉得，比起关心孩子，你家这阿姨更关心的是，你挣多少钱？你家住多大房子？哎，前段时间看那个办公室，你不喜欢吗？否了？那地儿是不错，但是我觉得离家太远了，我想找个离家近点的。还有最近工作别给我排得太满了，我真的得分出时间和精力兼顾我的家庭。我现在算是看出来了，那个阿姨再好，肯定不如孩子自己的爸爸妈妈。而且你知道这阿姨多少钱吗？我觉得她没有周全一半靠谱。那你要不要再跟周全商量商量？他不是还没入职吗？你不是说小孩就是什么幼升小，最后这1年很关键吗？让他再扛1年。扛1年没那么难，但是我自己是从全职走出来的，我知道到了这个岁数，找一个自己喜欢的工作到底有多难，不管男女。我知道你心疼周全，但我也心疼你，你多不容易啊。艾文，妈妈，我好难受啊！你怎么这么烫啊？辛少刷，辛少刷，辛少刷！周太太，你怎么来了？孩子发烧了，你不知道吗？睡前给他量了一下，是有点烧。多少度？37.8度。那你怎么没告诉我呢？周太太，您不用太担心，小孩子38.5度以下发烧都39.2度了，你怎么这么不负责任呢？不是，周太太，您听我说。闭嘴吧，周全。你的判断很准确，孩子以前得过急性喉炎吗？没有。那你是怎么知道？我平时会上网查嘛。幸亏送来的及时，如果再耽搁一会儿的话，孩子有可能会有窒息的。所以你们做家长的还是得谨慎点，万一出了什么事儿，后悔都来不及。明白。好，那你们先看着。好嘞，有事找我。谢谢您，谢谢。刚才医生说的话你都听见了？
嗯。我叫妈过来了，她到了咱俩就回家。行。待会儿无论他再输出任何观点，说的每一句话，咱们都当是气体。我们的诉求要非常清晰，就让他走人。而且我们必须要把事儿弄清楚。队长，一会儿无论我怎么收拾，你都别拦住我啊！你打他我都不会拦着你。金双双，金双双，金双双，金双双。金双双，等。尊敬的周太太、周先生，一，孩子的小病有自愈的能力，吃药打针对孩子并无好处。二，孩子生病是由于家庭中没有优质的有机食品和你们家不科学、不健康的生活习惯有关。我有提前告知，但你们并不按我的要求来，所以出事我不负任何责任。三，你们家与我的教育理念不同，所以我特辞去这份工作。根据劳动法，你们要付我3个月的工资，但考虑到你们家的家境并不好，所以我主动辞职，免去你们的赔偿金。车老师，你大小也是个名人，这件事儿传出去对谁都不好，希望你们感恩，好自为之。